从小到大，我这田里来讲吼，做田方的事，知道乡下这有当快乐的地方安尼。因为行来行去，从不做熟识的人，当终于带到了乡下安尼的想法。当我爸爸妈妈安尼传下来后，你向我接受吼，要十多年嘞，我知道。最大动力就是我又拖一只同好的朋友哈，还有我妈妈又多后辈安抚的我哈，所以多了在传堂做一动快乐哈，每天我安一直延续下去哈。因为呢，我们这边是山，那在这个地方空气很好，在乡下很多老人家很喜欢种菜，那去给他种来出来是最容易的，老人家的智慧是最棒的，你会觉得可以品尝到菜的原味。还有丰富的营养素，我很希望来吃饭的人啊，来到这像安尼布卡用的，然后气氛是和乐的，跟在家里吃饭的感觉是一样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明珠。新竹县的宝山乡，除了是可好元气的种镇，还有游客家人快乐耕种的农业田地。今朝四台神发地也到位，用农来交朋友，传达小农的情感。今天就听的明珠，乡下来的宝山乡，来你品尝七天的绿竹笋，还有在青菜园地度的白色家常美食，来你。布山头摆运到草山，因为早起上到草浓浓的，七人沿途去的布山水库，强悠闲的湖水在山那度红出现，湖光山色映在水塘高。水库每提供新竹可好人气的工业用水，还加顺风天气的民生用水。那道边除了出山梧桐、老家南等有名以外，今日我哋前两位嘅甜又多水嘅菜地薄冰。Hello， 耀泰哥。按照，是啊，去按照。哇，你按照就都天后磨汗的呀。系啊系啊，因为吼磨做得会做唔得啦。也系要来钱，做顺嘛。系，为了操作顺。一种风，菜地行业，开朗散漫的耀泰哥。此生一天的阿公讲中，最好的甜度风是自家带的饭包，行家大茶脚，他的土地党的快乐。他还有上小的爷爱经营了二十六年的点心店，进行做传堂，还善用自家种的果子料理出客家的澎湃。做咩要按做有冇？按做你啊，几位有笔性，吼，啊你啊，上尾几位有水分，错，啊有水分，你怎地奈带有做顺好做？你听煮来吼。那你就走下去哦，个水分就磨嘞，就难清个竹笋嘞。啊，还有一种做迄个，又要走出来一滴嘞。竹笋又要走出来一滴嘞，吼，就底下那有竹笋嘞。有走出来就做得厌吗？还有走出来，最后就要提起啦，莫要出墙、哦。是是是。个竹笋要冲了安尼型，有吧？走出来要出墙，就要腐腐嘞。个枝就要腐。嘿，你阿枝就要腐嘞，哼。刚才你来抽下枝好冇？好啊。我先留下笋好奶。嘿，一笋头奶从我掰开来。要掰开来哈，哎，咱看下多竹笋，啊，粗哦，做唔得粗甜咯，粗甜咯，喊伊回家洗人，就唔会生嘞，嘿，你要从差不多粗好，
差不多夹哎，是倒的直接顺抽啊，抽落去吼，冲啊下，嘿，软软地方再好好哎，哦，哦，再抽开哦。哇，沿路黑暗的，还刚刚上边有一些水洞打开了，对不对？啊，就是后冲慢后冲，看下。看你做嘿，看你跳啦，你你看了就代表你啊，记得做顺，嘿，优秀嘞，嘿，遐你啊，动有水分啊，真的，真劲，动有水分嘞，动有水分，真劲，动像水果诶，像水梨诶样诶感觉。因都今年爆山咧做顺啊吼，又破纪录嘞，遐甜度有八度，哇，就像水果按甜，又破纪录了，嘿，对，按着吃看看嘛。我想要试这一个。好啊，好啊，好啊。好。诶，咪试下这手按软软。啊，有准批数台。好，谢谢。刚讲来臭豆薯系冇？咩？而且拿笋放进来，笋头来掰开来。哎呦，我他不会臭豆做笋。唔咩安尼掰？哦，香鸡，香鸡，香鸡掰哦，香鸡掰安尼现有啊？哎，香肉咧，你臭豆夹笋咧？啊，嗯，哎呦，就臭豆夹笋咧。香肉，你看发生什么事？那你冻唔下去嘛，冲唔下去啊？哦，松波下了一些，松波一点。用手安尼吹吹一下，吹一下你，哦，有啊，有感觉冇？有，含车哦。嘿，所以安尼。这个比较小根。嘿。哇，不过人家都冲的时就发现真运动车耶，故说一定要按做落去吧，这样有水分。嘿，水分。含到尾唔会腐烂。超。嘿。好诶。因为采天奶牛动油，有好的天然条件，配合三芒港中，就热气来甜，落皮种出来清甜牛油的好竹笋。粗好的奶的甜转起咪是关键之一咯，做得主动贡献，本身笋上都动好。滴笋盐的另外一片，叶太狗的妈妈当地的粗竹笋老整理哦。妈咪，刚刚听到泰国哦去操作笋呢，真嘅冇简单呢，阿无力，阿无力，阿真系无力，无力哈，阿无力，你唔是错过当然咧啊，爱错过，哦，错过，天要厉害啲，家中要严度风啊，还有某个事情要注意，只有顾问。哦，你啊，就着基础嘅强强诶，你啊，错嘅济济诶，你啊出强诶，无爱诶细细条诶，做冲下人热天气，热天气哈，啊，错天气，啊，做唔得磨一发就磨过几就比安样省。磨啊，做唔得啦，省咧，喊一百做唔会再个省咧。哦，几就唔会有钱咧做顺产子个。你啊啊，撮得起几滴还有做顺子。哦。做顺子，你撮得起，吼啊，看来再个欠好啦。嗯。啊，你喊一百几会再个省，做个卡太条较济啊。哦。你死不了后背啊，对啊，对啊，卡腿一腿咧，死不了后背啊。哈哈哈哈哈哈！你啊，你啊，你吼做起撮起。哼，嘿，像你也提起哦，我撮提起。我说盐都好下，我等你阿娘来看啊，是不是？我顺从听我来说。爸咪，噶除了阿娘，我来顺看阿妈，噶要了几少提咧？因为像我做个要比金上阿娘个啊，做个哦，嗯，嘿啊，你阿银上，不过吼，几尾再个上个顺嘞，个鸭不？啊，像你鸭不做擂提？啊，擂来擂提是不是？擂像银人个啊。按着操作顺能看得到，其他有个诶走身体会来多啊，有湿湿，诶你就看得些。原来系安尼，把每家厂家计做个啊，好照顾嘛，我要买平虫害嘛。有啊，要买钱唔照顾，你唔落水吼，其实要靠我拔出。哦，嘿，买个虫会唔会来食咧？其他有健身虫会健个鸭呗，安尼做顺会养强咧，做顺养个做顺就会生来唔食，就会较细条。而且刚行入来时发现到，遐规搭个盐全部盐系无？系啊，有三分人体啊。中韩都够自强吹呢。买人咧啊吼，较唔安心，就吃够中安尼。哇！哎，就唔敢食药啊，只系因为药啊，头摆挨忙流中吹，挨血当当饿的吼，骨压。啊，保密嘞，就个人个拍卖个药市场个呀吼，当都个菜叶呗。啊，就兴个讲，哎，唔爱菜叶个无，拿转你不呀？有血头上拿转来必须，好啊好啊。啊，就多多必须呢吼，结果呢吼，结果呀，全部都汪汪嘞呢啊，像二三十只，死枪枪。哇！所以俺妈开始佮就开始讲，啊，佮家来种菜吼。较安心嘛，因为市场吼，佮有着大药大安装，嘿，说到运用诶，所以佮家做印刷、印装、印发咧，哎，咪较安全啦。佮家做当然较安全个滴，啊，毋过较无害。会啦，还要点拄啊，顾好得，伊无歹人强下做。做暗来天天啦。对。对山茶加到宝山十七六年，其实做裁缝推广嘅阿伯妹，八零三年诶辛苦存钱打家房。
接受老人家的农言过后，就算农事年年按固定来做，不过伊无看人种竹笋耕种的成法，每边做动到布山人当欢喜的亲子肥业，炒出来奇奇的绿竹笋，啥得按样的来处理几道呢？好，太哥，刚好一件呢，老爷竹笋好准来哈，啥下落按样来来处理呢？哦，按着竹笋都。哦，做人出转来，转来按着做先洗枪，哎，你洗好嘞，好，安尼你还按着做来托，好，看哪种做来做两顺呢，吼，做做两顺呢，做托安尼拍拍个吼，你安将将个来做两顺。得讲啊，可以来做动将诶。无呢，你啊从个你啊从个做很多出墙嘞，你啊做很多进些很多绿竹笋呐。双倍已经出墙诶。哎，你啊出墙，你啊从个做副，哦，你啊从个做唔得做两顺，你啊要分开，像安尼吼出墙个按着做哪块做啦，吼。哦，我感觉泡泡浆浆个就拿来做做凉拌，哎，很明显差别啊，发现到诶，你看，你啊个已经墙诶也黑毛，哎，也黑黄色嘞，不说也个较甜，嘿，也个会腐啊，不说这个就会有见到你头诶，错，冇错，冇怪要动作慌，嘿。然后走到外面的时候，哦，到处都是亲戚呢。然后叫叫这个叫那个，叫完我都忘了是谁。你说在早餐这里是不是？做得来，来亲戚我咯。哦，我讲好啊，给爱心注意啊。过夜时间，对，讲了了，干嘛打电话转啊？对，要做得来吧？哦，做要做得来，要做得来。下次我早一点来。好，我等你。好。啊，像你怎么他讲啊，你啊吼，像你头爱小狗处理的哈。好。像你啊，总爱你啊，就小狗来头来小你个奶油啊，晓得吼，就不用你啊，冷水咯，冷水嘿。冷水不用落去哦。错，莫装的小水哦，给我缩到缩到个，给它敷，嘿，敷敷的吼，就会晒不出来哈。你啊头从我处理的哈。亚个爱炒的爱什么？你炒的有没有杀过？啊，姜阿杀冇。冇，跟冇姜阿杀，因为你要做两顺的咧，你讲姜阿杀，其实你啊副食要做出来，我用很多的啊。所以刚刚先透过鼻上的葱叶哦。错。你讲姜阿杀对吧？做唔得。就来了老多姜阿杀，这样全部行在注意人在副的。哎，做唔得哈，跟变成你要做两顺的就会副的咧。嗯哼。哎，所以你要带好哈，做两顺一定要带好住。一定要带好。加甜味才唔会做的。OK， 加盐啊，好多诶。把握清好食的时间，早晨炒个绿竹笋，按盐皮杀锅，莫本其上下去，收下笋肉清脆的米丝。经过诶，贵早晨的磨下，看见叶太哥打擦脚的盐烘炒竹笋，都做个卫生圈，恰起都会专心的用诶。张弟注意做好菜，真紧莫按过哟。上下落来，你要做个梯子菜嘛？该？按到来做一撮。那个葱诶，各种啊，三杯竹笋。哦，哎，我做三杯哦。嘿。可是按用竹笋的甜味要比咸甜哦。唔会。不会吗？佮啊油，就像三杯鸡公用，佮是哦油先来炸过竹笋，炸过来熟起了。嗯哼。嘿，加甜味咩唔会做下。你要先落油啊。好。太哥，按用做种厨师有几多年的时间了？嗯，我接手差不多我二十年嘞。你可以来按后山牛做一面呢。不哈，因为迄务农嘛，啊，爸爸妈妈无闲啊，啊，上岸就去甲我去甲煮来说，哎，因为去甲煮来说，煮久了，然后伊煮，哎，对说煮当有心思，嘿，啊，阿爸咪又想开店来做食，吼，啊，去甲又多顺了运气，去甲又好食啦，久了吼，煮上吼来研究吼，开案的啦，煮上了顺，煮顺。对，上下做做几家油诶，几家种诶，吼，做香港来，编一下，老麦街。哇，一下泡过过后啊，泡过做金黄色，小个金黄色安尼吼，而且不一定很熟起来，熟，你讲加甜蜜才会熟落去，会熟落去，嘿。好诶，加上下来就做得做一百粒三杯嘅炒饭了，是吗？嘿，好，加黑椒油膏，黑椒油膏，啊，留一啲个果糖，皮糖哈，系啊，皮糖加鸡肉诶。全部先夹汁嘅，用啊！先夹汁嘅，啊！你啊做炒到变缩水啊！
每套片竖起来，竖起来，差不多嘞吼，佮姜丝盐掺嘛，吼，三诶，青椒、米酒啦，吼，还有姜油，哎，煮好势，哎，佮快炒，好了，煮好嘞，安尼好嘞，安尼像安尼民族小吃吼，然后。哪个三杯的包的？哎呦，有烧哦！哦，生意哦，动手哦！呀，我先来点热锅好了。了先烧锅哦，了。为什么啊？安尼吼，烧锅了，炒锅都吸落去哦，咸味头会缩起来，会咸较好食，哈，会较香。安样标准一般人学生时间，加多少米头安样？嘿，还要甜起来，嘿，伊吸一下，嘿，打开做冻香，就该种诶。酸条姜嘛，佮佮种个梅头来冻姜。嗯，古时老姜梅头要收起咯，等下你上桌的时间，就买迄最好食的时间。除了吃食，熟络做农老祖孙，叶太哥哥因为周边时间本做火条卷，老对各方来个种朴实好，还佮带出自家做料理的热情。19年前，佮意外嘅赌到一生人嘅盘，两三年除了系好公婆，伫做下地赌，咪系亲好嘅主食盘哦。好，接下来听你出村人要强调，要泰国嘅捕鸟小梅来港买做料理，对不对？对。你要教我做什么呀？要出村？竹笋炒米粉。哦，竹笋炒米粉啊？对。好，这个很客家哦。对啊，都是本地产的竹笋。好，哎，你先来做。可第一步你有做第一步？第一步就是我们先开火，很基本。好，先飙飙熊。哦，底度有红诶，林毅说他飙熊诶。对，然后加点高汤，动作非常快。小梅你好快，你比叶大哥还要快诶。我超速了吗？超速了，超速要不要该煮还冇？对，然后先给它煮一下，稍微入味一下这样子。对。那小梅那边你刚有煮出的呢？我老公，真的要再给我刚有煮的啊？对，他这样很聪明呢，里面刚有生钱就好，刚过来还刚有煮出再来添数啊呢。对，他就想我在家里帮他。真的，不是你六三，你就一人负责一篇的灶炉是不是？对，但是一开始的时候我不太敢，就是炒给客人吃，会怕太咸或太淡什么的。嗯，然后他会把料都准备好给我，然后我就帮忙这样活一活之后呢。再帮忙起锅就好了。哇，他很贴心哦。对，能大起来。客家男人都这样，真的。Thank you。煮一下之后，我们就下米粉。啊，米粉不是先通锅吗？不用，不用，因为有高汤进去。OK OK。对，有足够的水分给它煮。这叫含义就好。对，小妹。对对对。跟你阿娘黑老叶大哥都纯糖音色的呀，你们怎么认识的？是我表姐介绍的。表姐介绍。对。你是本地人吗？不是，我重庆人。可是你张家沟人，他家总会时间会不会不习惯啊？有啊，因为那个在重庆的时候人都比较少人口，然后在这边人口比较多。你说家庭里是不是？对。然后走到外面的时候，哦，到处都是亲戚呢。然后叫叫这个叫那个，叫完我都忘了是谁。你说在宝山这里是不是？对。然后来到乡下这边的时候，就觉得哎，原来他们也很密集，是亲戚很密集。亲戚很密集，真的。Thank you。可是那很好，更多都就是很温馨这样，对不对？有。嗯，对啊。就像一个 table 卡用哎，太大家庭一样。对。差不多了，对不对？对对对，差不多了。好，就要起锅了。好。大嘴骨之间，本小妹的手上养香的，小妹感受到家到客家庄的淳朴欢喜。其实张家过来，第一摆徛起太木餐，佮真见又粗下姜。不过因为有下几个家娘老老公做盘，渐渐的咪做得炒出好菜，豆上桌。哇，听个季节啦，来到宝山了，到边一听个平常，我觉得六足顺。我对今天的甜的台记哦，还有叶大哥跟小梅 Q 哈雷做这个六周笋的全餐，我也学到很多知识哦。不过呢，今天黑暗期的六周笋一定要先来吃，刚刚张沙巴勾味，对不对？这最能够吃出它的甜味那些喽。对，另外揉一些美乃滋，对不对？对呀，我们吃条排骨。哎呦，有暗期没六周笋，好甜哦。浓浓吼，又甜又脆，咸咸的，水分又多。嗯，所以啊，等于因为本人也感觉像个是另个呀，还是像水里有的这样子，浓油水分啊。嗯嗯，浓甜吼，比水里还甜。而且我觉得啊，
哎呦，你做笋溜溜有一些椰奶的香气耶。无关人家讲落去补肾，一天要洗牙膏。一天嘞，可是既然系安好的食材啊，我们还是要加米米系列有客家的米头。嗯。太狗咖了，变的。我先来吃叶大哥做的这个，好不好？哦，等下啊，等下啊，该动手哦，哈。三杯。来。哇！从等下个严寒香银色喽。哦，两个油先泡过诶，这里了讲一发甜粉，应该慢慢收到底部完的吼，也较香啦。有气焰才会每套啊。我用三比的方式感觉当下班呢。你有没按话说讲，火锅过后变到行卡车？二期啊，二期食到吼，煮到全部就是当车，当有水分。就讲非常会起甜又倒水，而且我发现一件事情啊，一般来讲啊，人家可能会说讲，当种三比的发三杯的做法会比较味道比较重。可是呢，佮有火锅的关系，熬下些时间，你做顺其本身的清甜，然后水分都很脆，这样子，不会被甜过去这样子。嗯、好，三好了，来品尝这小梅做的这个，你做顺炒米粉了了。呀，下杯嘅米全部系呀嘅椰肉嘅皮糖。有空间吗？好食吗？呀，嘅米粉炒起来啊，感觉到嘿。用正统的客家心情的米头哦，米粉最讲究的讲炒到焦甜，嘿，焦焦是什么感？会涩涩，这个都好呢，加有皮糖做蛋，行家咧也去竹笋炒过后啊，加水分要散出来。不说叫一些的本身皮糖的甜味以外，还有竹笋的清甜都两道味的。哎呀，吃的哎，口感又哎小怪，吃到竹笋脆脆，哎，米粉呢哎，该咬劲啊呢。奇奇竹笋澎湃的番薯蛋糕，还有捏出繁瓜叶竹笋，老竹笋通过过后，同三层肉均合匀，肉香沾入到竹笋底度，丰富的米糕的层次。无论系做冷盘、泡、炒、炖，一种六竹笋变出蛋糕原味，真正展现家的味的。叶大哥啊，你敢讲我做传统的人？较难搞到朋友，因为都无闲又都认真。其我讲到其认识小妹的方式很懂时行嘞，都天都当过认识嘞。系啊，那有聊天。认识三妹热天你阿妈个，主公妈两下来问个，哎，阿弟着两啥讲个无法好讲个，阿弟阿爱的做得来。你亲戚无咯？我讲好啊，计爱心注意啊。高一时节，哟，讲了了，干嘛？打电话做嘛？哎，要做对的吧？哦，做会做对的，会做对。我当宠的，你看，我半截身体当宠的呢。哎呀，你按爱。爱。爱。今年啊，我拿本啊。好。上次哦，我出去我买砖了，我好多买蛋糕啊，买生菜。打电话做吗？哎，会做对的吧？哦，做会做对的，会做对的。哦，我自己其实那时候也刚出社会，其实头也晕晕的啦。你要说结婚是头昏才结哦，真的。对呀，对呀，我觉得胸都痛清楚，想太清楚了。对，就说晕晕的就先婚嘛。所以我妈妈就说：“哎，这个看起来不错啦，啊，老老实实的看起来不错啊，你就对，就试看看这样子的意思。”妈妈也没你演刀啊。可是像你给时间，我盼盼关的时间，大家一定会陪你。你自己怎么度过那一段适应期呢？其实对我来讲也还好啦，因为刚来这边的时候，其实就像我们在谈恋爱一样。他们都叫我小跟班，因为我老公走哪里，我都跟着走哪里。你叫我小陪他，陪妆陪他。太赞了！对，我是一年级，对我都会一直跟着他。其实我有发现哦。亚太狗都低度住出来时，他一直很开心，就是说共同母汉，因为呢，他总是叫有一个他的宝贝在旁边陪着他，妈妈又都还会老守护着。其实叶大哥，我觉得你是最幸福的人。哎呀，该干过母空庸，真的，就是有一只盘都顺了，就母空庸嘞。做某个事情就吃到啊，快乐。家底呀，在隔壁呀，亚太狗，你要不要让顺风亮在暗冲烟灰先？
新每年客家，新每年来感谢一下。哦，很羡慕外妈妈，羡慕妈妈吧。中东来，然后又本来有这个机会，你先来补鸟。哎呦，你看客家吼，归我按高楼按东火咯，安尼，哼，都知道东快乐，哎，底下又个。啊，不用让我用那冻浆来摸耶！你真的很幸福哎，被女人包围哎哈，很快乐。对啊。那你要老小妹讲嘛，该讲起来吧。嗯。啊，是问爱不用爱陪爱，一路安尼，家不爱陪爱，然后你遐接受吼，做了传堂，然后又安配合他家吼，实在同感谢起安尼，哎呀。老婆，我爱你。哎呀，我也爱你。哎呦，你们应该抱下去才对。不要在大家面前抱。遇到一位受嘅叶太哥，其实表现嘅清真诚嘅情意，天天记得对员工多做下。本来了解，伊除了离背后爱付出嘅心力，唔是小哥，肯定亦会看你上夫真切嘅付出。张真正了解到生活度的苦劳劳有亲情的人做伴，都投来都会变成什么样度上起来还是会开最少的所有情景。接下来我们拜访空地宝山用地度暖心的强菜料理。嗨，美容姐，嗨，美容你好，你好，握手握手，也对我喊哦，哎，帮手，好，你要到过去凑东东，帮到凑，嗯，想讲今天要来，然后做一个素食料理，哦，素食料理，好好，没问题。干爷，你要吃盐多呢？哎，爱吃盐的，爱我看后山，后山，嘿，爱我婆婆在那边，真的，嘿，带你去她的菜园参观，来你请去，好啊，好啊，好，我们走。卤米油，菜体行意。美容姐出生在宝山泰街，头摆老老公做同性一条路，因为吃到的诺贝斯对身体的负担大太。三年前，两公婆开始经营传统，用不卡的米食出发，少油少盐来煮食材，希望做得照顾到爱食族群老生人的空间。妈，我来了。哎，你在干嘛？我在摘豆子。哎呦，哦，哎呦，哎呦，妹妹来给你看。阿婆你哦，爱民族有看过爱吗？爱都天师看过。有看过爱哦。喊奖哦，本人比天师还奖嘞。你两傻上头有一些穷哎。啊，你知道我们出去，人家都说我们是哦，呸，母女，母女关系，人家都说我们是母女，其实我们是婆媳。上头当穷哎。感情很好，他说他本来骗来的哦，他不是家本来来的哦，他家本来哦，哪有你啊娘的啦，对，做甜食哦，是哦是哦是哦，你最多按讲做甜食，没啦，金毕业啦，他说一代民主来啊，就做虾酱，对的啊，好啦，你按定一下哦，好，那你要摘头的哈，要吗开头要做很多发条诶，发条诶哈，维他命 C 几多诶呢？还有丰富的维他命 C，哦，还有高蛋白蛋白质的营养。真的哦，这个季节是豆子的产季，那我们会拿来做蔬食烩饭。嘿，爱吃条诶哈，爱买吃点嫩嫩诶，嗯，爱爱吃点爆爆诶，哈，爆爆诶啊哈，臭臭啊哈，嗯，几个冻落，个咬啊出来哈，那个汁哦好。棒哦，真劲哦，黑的。我婆婆常常煮给我吃。你平常还没有做业余的演员？爱无啊。好啦，刚今日让我好做一个白条的，系无？嗯。哎呀，叫烧起安阳虫虫，就安阳吃起熬好了，系无？做唔得啦，你要细细条做唔得熬哦。哦，听细做唔得。做要太条。太条，太条来漳州，然后我们会打上，是不是？这个咯。来，我讲安阳熬，你安阳。你哪下？哎。啊 ，OK， 来滴，来滴。你第四台位啦！哎，哎，无好炸诶！那炸好安吉文的，好长哦，冬虫诶，你看，那半截身体安虫诶呢？嘿啊，你按爱，哎，哎，呀，我记得咯，发台位嘿，凤台位老长台位，配种配到，配种配到批到诶，嘿嘛，像中国人老五年诶，就批出嘛个，批出嘛个年，哎呀。就像客家人，然后河南人、四川人、台湾人、台湾人，哎，差不多都是台湾人。
好了，反正要再要去法条的，该打做料理，还有嘛该会做的冇？雕炊的。雕炊的，哎呀，几只动作雕炊哦。系啊。哪个动作哦？后面唔中个哦。系啊。冇了你看啊。好嘞。等下。柴提斯坦人工的发条是用红色和橙色的床头夹的，一面皮有缝有墙的关系而命的。接着老家娘在田方摘菜，要熟悉各种作物的习性。美容姐说，墙菜在天天的台的高长度散散的甜是亲自年空间的。古生要坚持用柴提亲自零杀七家中的油山色菜。要咋吊车耶？三位安详。个安诺马个海丰人安诺桥诶。哦。你没有听人讲吊车耶？可以，我自己踩下来吗？好。哎呦，吃这么多好了。有那个好咸咯。你啷个弄？我啷讲，咋吊车拿去了？嗯。你哎呦。弄那下。老头会穷养。啊。哎呦，弄那下，哎呦，注意喂。哇，很香哦。哎，美容姐，噶冲下去吼，你点卡都是刮过，要去雕出一发对身体有冇该？好处嘞。其实它是算比较偏寒，它凉。噶你它，你还要吃哈，就是夏天很热，我们可以用这个来用清烫的。哦，噶降火气是不是？对，降火气。哦。不过雕出来当多年唔敢食，讲得软软。哦。挨就当爱食雕出来。真嘅哦，啊，等下挨到，挨到好处出来，再等抢抢来食。你好煮菜，你煮个菜是得嘛？喂，是得。好啦，而且啊，北京东啊，人家得传统的都会用起个菜梯个食材咧。我讲，我了传统的菜哈，做清点有机菜，有机菜哈，还有我本身在老人会嘛，今年啦，我拿不来。错。上次哦，我出去我摆转来，我乌都摆蛋糕啊，我上菜。你又来上菜出来？唔知乜人啦，中都学不到摆蛋糕。啊，好会多。哎呀，那喊你爸去养，我都摆杂菜。可是，美容姐，我做安样当好，因为都包山呀，都好安样，安好的环境，伢村头全部用起来做安样。真紧当好，实在地哦。对，然后像我们这边当到阿婆阿公去给他种菜，啊，挨到用诶，说给到种诶菜，是啊，吃起来有健康，然后又有卫生，最主要是说没有农药的残留。因为冲啊爆山，那来过去下摆，其实每下行诶对伢来讲啊吼，就会一个冲净土穷养，可是对你的来讲，诶发爆山有变动多么？因为自从园区的开发之后，那其实我们老人家的生活一样也是务农，就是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务农。那一般年轻人都是在园区上班，这样子相对的对经济方面比较不会有那么大的压力。那老人家就可以在农地上做一些像休闲娱乐的活动，也不用太累。啊，就是自己做自己吃啊！哎，古说今日来让我学种菜啊！哦，来学啊！系啊！哦，咁我徛仔嘅爷爷，阿孙嘅爷是四岁了。啊，爱做姐姐做的。天天美容节，老阿婆用沙地菜盐涂红，唔但将饮食嘞鲜下嘅作物，还可感受到农庄地度嘅亲切。庄下嘅样貌，可能因为工业发展有啲会变化，唔过一些人耕种嘅斯坦人，少用老法的，就老头白强用热情。撒下来，切起现在嘅青菜细枪切好，我来好提一出抗天料理了。好，等下做的开始了烹煮了。对，民族要水要等给滚，然后加点盐，菜比较会绿，比较绿。然后先放豆子。天味刚刚过手先不用，对不对？对对。里面因为很杂的，不是做汤饼。烫一下之后但是它肉眼咖牙口不好，要吃烂一点，然后我们就要烫比较久一点。如果今天来的是小朋友的话，也是一样要烫烂一点。顾总，你还没看银行的对象嘛？啥是专门为他煮他料理方式？他讲诶，肉眼咖老小朋友啊，哈，我们豆子就会切更短一点，让它比较好入口。天哪！就是像在家里，我今天是针对老人家，我就切这样的菜色。好贴心哦！然后如果是小朋友，我们可能会做一些比较适合小朋友的口味。所以你现在把我当成小孩子在养，还是当女儿在养？当女儿。接下来是菇类，养菇类。好的。哦呀，当到营养诶，但像看到安东西就提供它是
五行蔬菜嘛，哈，对我们人体的营养上来讲，它均衡，比较均匀，而且配合这个季节的时令，可以加一些菇类。嗯，像番茄的话是这个季节也是现时令的蔬果。Uh-huh. 那我们这个季节很热，又湿又热，那很适合这个时候要吃一点酸酸甜甜的，尤其是番茄，有茄红素。种按料给呀，都是垂家给提醒呐。嗯，你该不会以前是营养师吧？我们在学校有修过营养。学真金哦，真的。然后营养学分，太后神医师就很好过的营养学分，也不好过哎。你还要算重量，然后求它的营养成分。跟你做嘛有拿狗里吹龙一样啊，狗里吹啊，现在是在台湾来讲是大宗，但是它其实本身顾胃肠，它对胃像胃溃疡的患者。很适合吃高丽菜。为什么喜欢吃高丽菜？因为其实它有一些甜分，菜类的甜分，那它可以也是味素的来源。但是实际上你吃的是天然的甜分，不是说而不是加人工的添加料。茄子半熟之后再下彩椒，这样颜色会比较漂亮。你看，第一度哦，马该色都有色香味，但像诶色的部分就懂想的呢。用薄荷做个甜，做料理基础来推理秘书。祖聪提出食材本身的蜂蜜，美容姐讲，两份坚持系啲做手工豆腐嘅野味来嘅。食食可能记得对食材嘅要求，希望每做得坚持两份对食物嘅尊敬。啲天然嘅料理做下度，还做得变成某间莫穷用嘅明星呢。好，撒下来将美容姐嘅欣赏，来搞爱做料理，你要搞爱做嘛菜？蛋包饭啊。乱跑翻哦！噶，我都乱跑。乱跑翻，你讲吗？蒜头、高丽菜，你啊，看难修个一成下。你讲我香港翻有冇有一个强啊？我讲用定的啦。用定枪？系啊。用定枪要已经是稀有动物了诶。董少年讲。你总系都在讲话自己的用定枪冇？系啊，有 lock you。lock you 加蛋包蛋呢？蛋包嘴巴正在发抖，两个白条的不能看看诶，里面里面都还有绵绵肉肉诶，而且中间还有它，虽都给薄里做一层点嘛，这整个盖饭里面，虽都会都是那种青菜的原汁原味，还有一点点海鲜，让它提出一点甜味在这里。蛋包嘴巴正在发抖。蛋包饭。那外来语啊，外来语。外来语啊。你的蛋要怎么说？乱，乱，乱，乱包盘。乱包盘啊！呢。盘。盘。哎。连乱包盘。嘿。看下老牛做嘞。用的猪油炒炒啊，我烧的时间加多水落去。啊比有点急。你需要盘了吗？你要用小番哦。我用小番啊，嘿啊。为什么？哎呦，小番炒的时阵，夹个每套要么老盘冲下落去啊！哦，哎，我靠，好吃的。一般那乱包盘的话，还用冷饭，咱们炒都一点一点的安尼。哎，一点就是硬硬难吃啦，要早早啊！哎，你要盘下去的时阵，好，那也炒开了。你娘安会煮菜？个洗的时阵啦，水菜啊，妈妈就很爱。很爱煮嘛，该煮嘛，该很爱去买菜呀。环境训练出来就错了。嘿嘿嘿，你得到，你哪能得到非洲？你蛮会煮非洲菜了。哦，嘿啦，啊，得到要煮菜，还没会煮菜。忙啊，哪会太衰？忙啊，很爱哪会痛？就会，那就搞唔着。哎呦，哎呦，你们眼睛戴起冲到晒。唔戴起冲到晒哦，该用夹晒。哎呦，该老头又炒开来，菜差不多收过来，全部来拿去了。好。先装起来，但它最重要的乱包饭就是那个泡豆腔子 Q 用的乱皮，对不对？有吗？加 GQ 你要讲来哦。你啊油要差不多热，吼，放莫太烫，啊，我个差不多小的时间，油要来总平均了，好，乱大火的时间，要下热的时间有啊，就要用撒下去，干就要来。转一下，比中加圆圈啊！而且又做唔到通体哩。哎，那比
完全密合，木都是会烂脱咯。啊，差不多的时间有啊哈，请只面哎呦有啊哈，来放放开来，放开来，太厉害哦！放开来哎呦，大大好比修一下就好了，你哎呦差不多就破关脱。很强哦，终于成功哎！夫子做下度做厨师的太狗讲，吃起木餐食材的搭配，老调味料的运用，就从一门变技术的学问。做法也是材料略略的做变化，米丝就会变到当特别。炒炒的卵包，包顶杂布的青菜炒饭，澎湃的用诶，本人上的夹夹太好食落去。今天呢，甜甜美容姐寒假太高叫我来做料理啊，像迄阵都无卡了，爸爸妈妈好做料理重要。当然，这种你那本土都了地度。好，先吃这个大姐带进来了，做一下个蔬菜海鲜盖饭，很多料哦，奶都烘的，水都烘的，嘛该都油安呢。嗯，嗯，哇。那就去搞准备抢最寒天嘛。而且因为刚刚变做糖醋啊，溜溜老给微煮过后，也给把条呢不常看看诶，里面已经变都安有绵绵肉肉诶，非常好吃。而且葱姜片啊，刚刚石头给薄里才会清凉啊，这整个盖饭里面，石头味都是那种青菜的原汁原味，还有一点点海鲜让它提出一点甜味在这里。嗯，秋亚给饭啊，你还有不用亚给紫米进去，对不对？没错。紫米的感觉又有加个营养，都了倒霉的。对，因为冬冬年啊，唔好五谷的味道、嗯，那我们就是每天饭白饭里面加一点点某种用来吃五谷、这样子你就不会觉得说整个都是谷类，吃的不舒服。真的，啊，发现到啊，美容姐都做料理的时间，加个用心的赏托啊，就像是妈妈要拐小孩子吃饭，而且都看营养啊，用是懂用心都给塞给。上下来我们要来吃这个泰国刚来做的卵包盘，系冇？卵包盘，卵包盘，嗯、好啊，食咯。哦，啲都很多料哦，加标落去诶，记住啊，那个颜色啊，五颜六色的，全部都会各种滋养，都了倒闭。有的小朋友唔好食青菜，嗯，你看那青菜包落底部落去，几块食咧？真嘅，也给这个。蛋皮呢，咪剪到安样，外表安样金黄色嘞，底都很嫩嫩的安尼哦。嗯，这很难吃的。没有。嗯，酱油不卡的米汤。嗯。为什么呢？因为都不卡底都啊，妈妈蒸你们炒饭的时间吧。那各种不一样的蔬菜呢，加下去，就是希望我们都在营养，都在均衡啊嘞。而且底都啊，你说说都有跟他九层头，跟他再来雕出来的啊，还有那个发条啊，全部营养都到底都啊嘞。跟你黑中照顾不卡很重要。对，这也是因为当初他们小朋友啊喜欢吃那个有番茄酱的东西，可是你要如何让他给喷啊吸得落去，然后又有那种口感的感觉。所以就想说煎个蛋皮把饭包起来，然后之后他们就爱上了这一道。对太人下，从对太切家，都做上自然的卷饭，闹彩色的变化，从系早晨头鲜杂的床头位，除了搅热饭，闹乱包饭肚，简单搭皮生头来炒，就做得食到齐齐的黏米，让我一出从边扶着猪肉，都好上瘾的咸香，老轻松的虫儿，就做得帮鬼翻翻。无论是身体也是心灵，都做得得到满满的能量滋养。莫不会吃很多东西哈，就吃到动物味吃久的哈，即家煮的东西，即家捏馒头。这家甘蔗就做不配啥事了。你讲这家唔甘蔗的，你那做得做不赢事。多么不会写魔咒嘞，就转来跟阿朋友讲我开的啊，他有这个理念。原来是美容姐想讲我来开的。刚刚就天秀天呐，我系二厨爷打。是吗？跟美容姐跟杨师做嘛想讲开传统嘞，因为对你来讲，诺贝尔条路迄个已经到一个段落的话，就得进到进入退休的年纪啦。对，因为就是进入退休的年纪，
那我们就要思考说，做什么事情可以让我们比较快乐。嗯、然后你有所，也不一定要什么回报，只是说我们觉得说这个环境啊，在外面的环境添加物太多了。真的。那我希望说大家，我们的手艺也还可以，也不是说很好，就是一般家常味。所以我们就想说做一个这样子健康料理，然后想吃的人就来这里吃，那这边就有家庭的那种气氛。我希望说我们这个花园可以营造一个家庭的气氛。那我也很感谢我先生给我一个这么漂亮的花园。哇！啊，你跟我安息都健康，啊你我们这个说实在也是同板价格，哎，吃的环境舒服，大家吃的高兴，吃的健康，哎，很舒服。不以营业赚几多钱为目的啦，大家看到大家吃的是香香，安尼嘛懂翻译啦。还有啊，就是家里有种一些菜，那我觉得有时候我们自己家人吃都吃不完，那就拿来说，哎，就是刚好大家分享一下。太感做这些都 M 卡中来穿。嗯，我做几年好多年就吃到讲最大部分也就给回馈起嘛，该呢。回馈啊，就吃到充沛如用哎。哦。真的哦，因为你好了，叫来收变朋友呢。佮当然来啊，来许多许多不能来来当三厨的呀。然后来这边吃饭的话，就是不用担心说我们的菜不好，或者是说调味料用的太凶，或者是用油用的不好。不过嘿 ，Dono Boy 很温馨的花园，甚至都要得家常偏番地都本台起个感受到的就是都要倒闭的对食物当中前到一个安慰，嘿乌卡地都给小暖暖的。我袂想念的，最不会本人家烦念的米头，往往都是乌卡跟米头。对，我常跟客人说，哎，爱得两黑最简单的家常菜，没有什么特色，然后呢？但是有满满的爱。对，有满满的爱。无马该动沉嘅土地，达后是喺希望而狂天，并唔好嘅十年，就将热爱对新年嚟嘅爱，强用按单数。看到美容姐两公婆，老好多嘅用地两里，老二上十块地度，唔但将七家当重生，每本顺头嘅人实质嘅照顾。上到退休过后，生活嘅样嘅，爱上初中记得讲嘅，做快乐嘅事情。韩家本两份小暖能量流通，抗太年老年之间两三个可能。真相神发地穷片土地当国的缘分，透过耕种，透过料理，来传达两份小暖的心意。每处从叶太高及义务卡人，上手的阿公耕种的精神，发挥菜地食材做出来的好料。行家美容姐及义务卡尼真心真意来对待亲朋好友，行家来到两个人客的空间，本台之家对最平常的家常便饭地度感受到人老人之间的良善。我记得咯，料理就会一种情感的延续。好，掌好明细，你下礼拜再见，拜拜。日春雨水讲人间，惊着雕重现。春分过去唱名多，好米爱苦谷一天。立下小麦不下仙，梦中泪雨风思念。西瓜清甜望你望太初分夜苦渐渐，日秋处暑甜归年，年年人团圆。日冬收雪十半夜，四季轮回又一年。